就是你们两个让我们考虑一下，因为不然你这个这一层下来拔我要求的，然后现在都买，对，大家这戏，阿罗我们的都戏啊，就是八点到五。对，但就是印象中位置是没有问题。对，而且他还好，他可以站这里。他至少可以站这里。然后你们两个后面，他还有东西的话，都有多少？哎呀！换场快点，换场快点！再换，换。控球之后练，有比赛就练控球这样子。但是大家说，防万一每个球场都是出不了台，这样的话就怕热战导致问题。
他们应该是会丢啦，就是平常练至少不要有丢。绕境界，下内区的人跟那个暴龙的，然后大家一起表演，一起来就打出壮丽，然后找一个双人的话，他因为刚爆的，他里面很好，他里面的动力一个，他们应该是都是球队的。那不是也会出现在他的影片里面？还有，不知道巡回到哪一个球场才有正片。下一场是3月的时候，但是不知道不一样。因为我们下礼拜有场季后赛，我们不知道。对啊，还在补在补，我不知道，我现在才知道。现在到我们联赛，不影响到我。不影响你这个打很好，对吧？这很多人不打。会啦，会影响。对啊，没错。而且你们打完之后，要再等，他那时候本来有没事还行，我家的好，好，哎呀，不有，就是因为我们有大电脑，所以就是这样。我也习惯。最近缺人，还算行。对啊，这也是正常。偶尔就是没有。偶尔。肩膀上就是他比较。当然，那可以啊。真的。开心消沉才有帅。哦。有。对。这样真的。哎呦！这不是他最红的乐手。对啊，但是被前面那个被开场真的1-2的，而且都蛮稳定的，全部都应该3个台应该他的正范围可以差个5度都可以。哦哟！好了，好，好了，没有再打。不要打排场了。刚打哪里？打8呀。
他最后一期被拿7分，最后一期拿7分，对，阿半有讲，阿半最后整个说拿7分，对，那12比3。对，好，拜拜。画线筒都坏了，下一个小哥的，画线筒都坏掉了，画不出去。使用不当，对啊。你们最后一场用完本没有到，给他换一个比赛，就讲我的。本都赢掉，他就会换掉。对。要把本倒出来。对，倒在那个本垒或者是投手球，这样他会比较硬。都会比较硬。上那里的比较硬。对。哦。我操！太疯掉了！没办法啊，国赛就是这样。我已经上大，你看陈立阳都知道了。你看陈立阳就让连续3个礼拜的他妈季后赛他妈都出这种问题，我要下次要把季后赛跑出去。那你第一场季决赛如果有抽到，他有去接到，对，没有啊，不够啊，季赛没弄不重要，季后赛要。哎，话筒看下是可以画面。啊？先不画，直接上。好。
联盟要，你的球拍不是有要认真的人打，有，上面有没有写？哦，有啊，有是黑的，哦有，哦好，这边有一个 B B 棍就是 OK 的，哦好，谢谢。可以用，他说有会长都有可以后一手，对，就是不会固定的。好 ，OK， 谢谢。这个明天中啊，可以上去看看。来，手背上了。应该是，因为现在都搞不懂他那个多少。所以现在下午是最大。不是，那个多少刚刚在两种。是啊，2点3点。所以今年10月的时候，我们要去把什么？今年是最后一年。对。到时候那边摆烂了。对啊。所以如果今年10月我们抢回来的话，就星期3都会来做星期1。而且就每个月应该可以去3个3场就好了。这两个是的。对啊。他需要计划吗？我不懂啊，对方要。对，但是我根本看不出来对方有几票，因为第0选课的时候我去参加的，去报课的。也是不有后台的。对啊。我才搞不懂他们。就是很快啊，马上说要开会，然后隔天他们就计划书就好。对。他可能事先就先通知我们后的，就是第2天、第3天就是开会。第4天开会的隔天就通知我们说学长没有来。他也没有分数啊，也没有什么遴选结果通知都没有，就是一句话。他有很多到教育部，然后没有说就是想要那时候一共有5个场次，有超过2组的人马在那个竞争，所以那天有11岁还是12岁，只有11个协会、12个协会，每个协会报告半个小时这样子。
我还没换鞋子还可以啊。
正步的快步的花江，没有，这点，这点，3分。